第109集。状况突发，警方立刻联系了相关部门，组织人手展开营救。风平和白杨第一时间到达现场，冲进了被掩埋大半的筒子楼里。黄泥几乎将1楼完全淹没，暄软滑腻的泥浆从单元门倾泻而出。风平和白杨只能借助仅有的2把工兵铲，一边开路一边前进。但泥沙体量庞大，2人才开好的路很快便又被泥沙掩埋。直到2人行进至1楼西户的门口时，身后的来路又恢复了之前的样子。而且泥沙堆积的高度比之前更甚，已经快到了2人腰间的位置。风队，你们先出来吧，这房子不牢固，随时有垮塌的危险，等救援队过来再处理吧。看着2人冒险救人，钱默站在院子外的石墙上高喊了一声。风平愣了愣，回身看了一眼紧跟在自己身后的白杨。你先出去，等消防救援那边的人到了，你们再过来。2个人肯定比1个人速度快，而且现在我也是进退两难。白杨抹了一把脸上的黄泥，露出一排洁白的牙齿。他当然不会把风平一个人扔在这里。没跟你开玩笑，你回去跟钱默他们再从周边找找看。我觉得杜浩峰未必会被困在这里，我们应该扩大搜索区域，以免错漏。风平说着，继续弯腰清理泥沙。先进去再说，如果杜浩峰没被困在屋子里，那他应该也没什么危险。白杨上前，试着将挡在风平身前的半扇门板挪开，奈何门板被死死卡在门框与倒塌的空心墙之间。白杨费了半天的力气，也没能把门板挪开，反倒因为脚下不稳，一头栽向空心墙旁边的石柱。小心！风平扔下工兵铲，一把拉住白杨，可到底都是站在泥地里，黄泥滑腻，2人脚下本无抓力。风平这样猛然发力，2个人一时重心不稳，摔倒在泥里。奔泻而来的泥沙很快没过2人的身子。白杨见状，扬起手中的工兵铲，挂住空心墙，勉强撑住身子，随后伸手去拉风平。我没事，你快出去，等救援队过来。风平将工兵铲插进泥地，借力起身。白杨没应声，继续跟身前的门板较劲。风平见白杨执拗，也只好上前帮忙。2人后退到通往2楼的台阶上，顺着门板卡住的方向用力上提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总算是把门板从空心墙和门框的夹缝里抽了出来。刹那间，屋子里的泥浆奔涌而出，随着一同冲出的还有一个被挤压变形的黑色皮包。那是一款女包，白杨看着有点眼熟，总觉得在哪里见过。是何慧妍，那皮包是何慧妍的。白杨突然想到，之前去何慧妍家拜访的时候，曾在她家客厅的玄关柜子上看到过类似的皮包。钱默，收集证物！风平冲院子外面喊了一声，钱默迅速冲进院子，可无奈泥沙堆积过高，脚下湿滑无比，钱默一连试了多次，都未能进到单元门里。等等，用这个！风平把工兵铲扔给钱默。比起风平和白杨，钱默的身体素质到底是差些，而且势单力薄，实在做不到一边清理泥沙一边前进。好在消防救援人员及时赶到，好歹把他们送进了筒子楼里。风队，我们先出去吧，这边有消防队的师兄们处理。钱默依靠着楼梯栏杆勉强站住，将沾满黄泥的皮包放进证物袋内。你和白杨先出去，让汪队调查一下这附近可用的监控，看看有什么人来过这里。没关系，我没事儿。消防大队的副队长萧毅上前插了一句：算了，风队，你们都听我的，我们的人手足够充足，而且工具也齐全，你们在这儿反倒麻烦，这里有我们就行了。你们不了解里面的情况，这些筒子楼的格局基本差不多，里面的布局我们还是了解的。你们应该做的是确定一下屋子里到底有几个人，
他们的身体条件如何？刚才气象局那边发布了暴雨预警，这一区域很快会迎来大水量、高强度降雨，随时可能再次爆发山火。我们必须在最短时间内将被困人员救出。目前来看，应该有2位，一位是世奇社的围棋老师，名叫杜浩峰，男，40周岁；另外一位是大学医院急诊科医生，名叫何慧妍，女，年龄39周岁。目前能确定的就是2位。不，也可能还有别人。还有谁？不清楚具体身份，但刚才小张说他监视的时候因为有事离开了几分钟，回来的时候看到有人影从2楼那边过去，看那身形应该是个男人。2楼是还没搬走的住户吗？不会，2楼那家住户已经没有在这里住了。我们在这儿监视了快1周的时间，没有见2楼有人出来过。那你赶紧确认一下，里面具体有几个人？我需要这几个人详细的信息资料，以便制定救援计划。好，我们立刻确认。风平扔下工兵铲，从楼梯上翻身下来。他没等站稳，一侧的空心墙突然垮塌，断裂的墙体向风平砸来。小心！同样站在楼梯上的白杨飞身跃下，一个飞扑将风平拉到了一边，乱石砸在2人身侧不足半米的位置。没事吧？白杨撑起身子，手背上的血水瞬间溢出。快出去，先处理伤口。风平拍了拍白杨的肩膀，踢开压在脚踝处的碎砖，顺势起身。我没事。白杨低声应着，正要起身的时候，身后的楼梯栏杆突然断裂，整个砸了下来。小心！风平将白杨一把推开，抬手撑住了落下的栏杆。几名消防队员见状，急忙上前帮忙，几人合力将栏杆推到了墙角。风队，你们先出去吧，处理一下伤口，也尽快确认一下被困人员信息。这里太危险，可能随时垮塌，你们在这里不安全。好，那这里交给你们了。没问题，交给我们。萧毅一口应下，而后转身又嘱咐正在屋内搜索的消防队员，注意垮塌风险，尽量不要使用破坏性工具，不要破坏墙体。声如洪钟，余音在摇摇欲坠的筒子楼里回荡。